为了排气就是要拍一拍它。不是拍，你就放到这里不动，它自动，它自动会排的嘛，这里不是有孔的吗？等于第一步，对吧？第一步的话是先吹这里，是不是？对对对对，嗯，吹到五分饱。不用，你先随便进点气嘛，让你打开有不是有折吗？你不吹点气，它不是这个就会折了吗？你为什么要吹这里面一点点气？加点气就让这个内胆和它要分离嘛。你直接吹这里的话，它内胆不会外面撑破吗？对呀、啊，因为它外面还折在一起的。对呀、啊，你比如说你这个折在一起的嘛，你折来折去的嘛。对吧？你那天这个是折起来的嘛，对不对？直接你不吹掉这个外壳的话，它这个不会撑的嘛，是不是？明白吧？所以说你开了那个，对吧？不认出你。